释迦牟尼佛因地发菩提心，就是因为供养燃灯古佛的时候发菩提心而得受记。那佛陀在累劫之前做一个富贵子弟，唯一的独子善慧，他爸爸往生之前交了七把钥匙给他的大管家，说哪一天我死了，你就带着我的儿子打开，按照这七只钥匙的顺序打开宝库，把我的所有的财产，包括为什么七个钥匙呢？前面六代的财产，我们祖祖传承都没有动到祖先的财产，尽职做好父母祖先的责任，所有的财产要留给下一代。既然之前的祖先是如此，我现在也是留下财产给我的儿子善慧，就交代了这位可以信任的大管家。那等善慧的父亲往生了，然后呢丧事办完了，这个大管家就带着善慧说，你父亲交代了，这些你都可以用，一一打开，天哪，像七座山一样的黄金珠宝，七代的财产。但是对善慧而言，他一看，我爸爸，我爸爸的爸爸，爸爸的爸爸，这样七代，一辈子这么努力经营了这么多黄金珠宝，死了一分也带不走，那我来，接下来就轮到我，我如果要赚更多，我一分也带不走，这些财产要干什么？所以他呢就告诉大当家说，钥匙统统给你，你把我这七代祖先的财富拿去做大布施吧，让我的父母祖先得到一点福报，因为唯有把钱布施掉，他们这个福报才带得走。这句话是不是真理啊？世间人不知道，永远都是留给子孙去挥霍啊，而让祖先不得超度啊，这是个非常伟大的智慧，所以一点都不吝啬的，这个是菩萨道，不能悭贪啊。所以七代祖先大布施，然后呢他就去出家了。去出家以后在山上精进修行，所以不到十八岁就得到五种神通，除了漏尽通啊，所以外道也可以修的神通，只要精进修行禅定。但是他在山上都是修苦行的，那个时候出家人生病也吃盐巴，洗澡也用盐巴，他们就跟牛一样有盐巴就可以了，所以平常吃水果啊，吃树叶啊，然后呢加一点盐巴。但是善慧那时候苦修到五种神通呢，但是没盐巴了，他就到山下准备，因为他在苦修，也有人供养他，供养他。他想说，就拿了这些钱到山下买一些盐巴等等。倒是到了山下以后啊，发觉很多人都往都市里面跑。一问之下，他第一次听了，他就问了：为什么你们往都市喜乐城这样跑呢？那个时候有一位顾问，哎呀，你不知道啊，连国王都去了，有一个燃灯如来到我们喜乐城来说法。那个时候善慧一听，全身起鸡皮疙瘩，他从来没有听过如来这两个字，所以他那时候就在想，我在山里面这么精进，我一个人得到利益，我现在有神通了，但是燃灯如来，他又问为什么大家连国王都要拜他，他们就说燃灯如来是个佛，
可以利益无量无边的所有众生 人民，所以国王甚至下命令，全国的花全部国王包了，因为国王也要做功德啊，有花的人全部要卖给国王，不准私用。所以那个路边的人赶着去，我们要赶快去供养了，能够供养到佛不得了了。那个时候啊，上会一听，原来我在山里面苦修那么久，我都不知道啊，啊，这个世间有所谓佛陀圆满，我也要去供养。那时候他盐巴也不买了，刚好路边有一位青衣童女啊，穿个青色衣服的小姐吧，手上拿着7朵莲花。那个时候，善慧就把全部的钱跑到这个青衣童女面前说：“我把我所有的钱给你，你那个花卖给我。”但是这个青衣童女说：“不行，国王说啊，如果花不卖给他，他斩头的。”结果这个善慧说：“请你，我用生命保证，我绝对不会说你卖给我。但是我这么苦行，我终于今天才可以见到、亲近到燃灯如来，你就卖给我吧。”那个时候，这位青衣童女看到善慧这么虔诚，又这么帅，他又起了贪心了，他就说：“可以。”如果要后来，当然善慧说：“那你7朵，这样好了，卖我5朵就好了，2朵你留着，我这边有，就像500钱，我给你买这5朵。”结果这青衣童女说：“我不卖给你，除非有一个条件。”那善慧赶快喊他：“什么？我都答应。”他说：“你要500世娶我做太太。”善慧说：“不行，我是出家人，我不会这么做。”但是青衣童女说：“他讲的是500世，你下辈子还没有出家前，只要你来投胎，我就做你太太，这样我才答应。”各位，这是一个女人，当然会掩饰英雄，但是这里面。善慧并没有一点贪念，但是为了成佛，为了能够供养燃灯佛，他答应了。但是他讲了一个条件：如果生生世世，因为善慧已经有宿命通，他当然相信轮回，他只是还没有证得肉尽通啊。但是他讲了一个条件：如果我答应你，你花卖给我，但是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，我出家。你不得阻碍我。如果我成就所谓大家要去供养的佛陀的果位，那你也要跟我出家。那当然，青衣童子就这样答应了。所以顺便他高兴啊，他说：“那我2朵花，你也帮我拿去供养燃灯如来。”所以。当然他这2朵发的愿不一样了，就是生生世世嫁给他。所以佛教里面说夫妻要好，要一次供2朵花啊，所以供在佛面前有这个愿啊。各位，你们不用供了，人家是18岁。所以当然善慧童子就同意了，然后呢，哎呀，青衣童子更高兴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也是相信轮回的人啊，所以然后善慧童子就拿了这个赶快冲啊，冲到燃灯佛。但是等他冲到，各位故事都知道，特别在缅甸，燃灯佛还没有上座之前呢，因为古时候土地是水泥的，不是，是泥土的，不是水泥的，凹凹坎坎的，下过雨以后那就都有水。但是佛陀带着僧团要走过那个地方，大家就靠两边啊，但是中间有一个臭水泥啊，臭水沟一样。那个时候善慧看到这个，赶快，因为他是那个时候修外道，没有剪头发，头发在那个时候是不剪的，所以他一趴下去那个污水的地方，
又怕不够，又把头发散开来，整个挡住。这个就为什么说藏传佛教他们拜佛是这样，大体铺在那边的，啊，就学善慧，你能够铺得越大，那功德越大，啊，消业障越多，来世福报乃至做转轮圣王，就这个意思了，啊，所以他铺在那边，头发散出去，然后燃灯如来带着众阿罗汉走到这边的时候，他告诉后面的阿罗汉说，没有一个人可以踏他，因为这个人将来即将成佛，名为释迦牟尼，啊，所以只有燃灯如来从他身体上跨过去，啊，所以一跨过去以后，没有人敢踏，绕啊，哇，这个叫，我想各位今天要受菩萨戒，又是燃灯古佛的圣诞，那要不要发这种心呢？啊，要这样子的啊，奉献期待的财产，精进的修行啊，所有的钱为了拿来供养燃灯佛而发起愿成佛的菩提心，所以这样才可以得到。如果你发起菩提心，必定被受记，只是各位现在末法你听不见而已啊，必定被受记啊，就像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没有一个不被受记成佛的，所以只要用菩提心来发愿，当然等大家全部供养了，我们上会童子才去供养，但是他去供养的时候，每个人手上没有人拿花，那是国王唯一供养的，但是唯有善会，但是那个时候大家觉得很奇怪，善会怎么会有花呢？当他古时候供花不是拿个花盆这边拆啊，不是啊，他们就是用花撒上去，撒上去，然后花会掉在地上，然后看起来就很庄严。印度人还是怎么做了？但是善会这五朵花、七朵花一散出去的时候，就在佛陀的顶上成为五个梵盖，啊，就像五方如来五色光一样，很庄严。然后呢？青衣童子的两朵花就在佛陀的燃灯如来的左右，然后现出两个梵盖，哇，大家都不可思议啊！啊，后来燃灯如来就跟大家解释，这一位童子必定将来成佛，因为他发起愿成佛的菩提心，为了普度众生，这样来供养。所以这个故事在佛教里面，各位要经常去意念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一个发菩提心的人，对于世间的一切都不执着，乃至呢，对于牺牲自己。事实上，佛陀是跟耶稣陀罗结婚500世，没有错啊。但是佛陀不是一种爱恋，那他只是一种答应啊，所以而跟耶稣陀罗结婚。但是耶稣陀罗后来也是证得阿罗汉。在佛陀出家以后，那摩诃婆娑婆提带着耶稣陀罗500公里修苦行，佛陀本来不答应的，他们赤脚全身脏流血，因为他们是